大家好，今天晚上我们这个 AC 这个分享的这个时间呢，我们想改一改，今天晚上这是改了以后我是第一次，我这个前正式开始以前随便说上几句，我分享的这一部分呢，先前面几次就轮到我的时候。我想讲围绕着瑞登堡讲，第一次呢讲，为什么是瑞登堡？第二次或者第三次，我想讲一讲瑞登堡的这个他给他的神学或者他的这个整个著作里的核心的一些要点。当然，我对瑞登堡的书读的，说实在话，比在座的这些你们这些朋友弟兄姐妹，还是差得多。但是我就想就我的理解。想讲一讲，我一直不太愿意这个在讲这些东西的时候用批评的语言批评我们所看不惯的这个传统的一些，或者就是正统派的或者基要派这个基督教的一些错误吧。我试图尽量的避免这样的东西，但是今天呢，我后来发现我还不能不说，你要说你必须要把问题严重性也得讲出来，所以说你想不用批评的语这个词语都不行，也可能这是无可避免的吧。要想向人讲清楚瑞登堡的学这个不是学说，因为瑞登堡的这个整个思想或者他的神学的重要性。你同时也必须要指出，这个正统的、基要的这个基督教的一些荒唐或者荒谬，啊，所以我过去一直不喜欢这样的东西。当然，任何一个牧师在讲道的时候，批评别人的时候，我就很不高兴。我不喜欢别人批评别人，批评别的教派，批评别人的什么事情。后来发现，尤其是一些。反复想来想去不行，没不批评好像也你这话都说不了啊。对于基督徒来说，瑞公的著作不仅新颖。而且与传统的基督教思维有很大的差别，于是不断有人对其发出各种质疑和批评，认为瑞登堡的著作是异端邪说，不认同瑞公所讲的圣经有灵异，说瑞公混淆视听，把人们的心性引离圣经真道，而关注于瑞公自己等等。我们所读所信的是真还是假，这是攸关生死的要命的问题。所有相关的批评必然会激起思考，促使我们认真追究，尽可能的寻求答案或者合理的思路和立场。我说说自己几年来结合圣经学习瑞公著作的体会。大约7年前的一段时间里，我心里有一股强烈的冲动，迫切想寻找一些资料，了解此生结束后我们到底去哪里，去的地方是个什么样子。虽然几乎所有身边的基督徒和牧者都告诫我说，圣经既然没有说，就是神不要我们为此担心，我们完全没有必要去探索。对此说法，我不愿意接受。既然我们信仰的核心问题之一是身后我们去哪里，为什么去那里？那里是个什么光景？是神真的不想让我们知道，还是没有到该告诉我们的时候，亦或人的认识有误？终于，我找到了瑞公的著作之一《天堂与地狱》。初读时，心中忐忑，为什么？因为被禁锢的思维作怪，怕是异端邪说。再读，
多年淤积于心的许多疑惑找到了答案，甚慰甚喜。重读云开雾散，心灵度豁然开朗，恨不相逢十年前，从此爱不释手。现在回头看看我接足瑞公著作的时间和当时的心态，可以说是恰逢其时。这我不得不说，除了神的恩典，还是神的恩典。他让我这个顽固的无神论者找到了他，在信仰的路上有了一定的积累后，又不失时机的把瑞公的著作介绍给我，让我这个干渴的心灵被甘霖浇灌。说到这里，可能有人会问：你既然已经信神了，又常常读圣经、祷告、与神交流，应该感觉到圣灵对你的浇灌，心灵充实才对呀、啊，为什么还会感觉心灵干渴呢？其实信神这么多年来，我对于传统的教义、教会的教导，始终心存隔阂感，始终有各种各样的质疑，我信得很艰难，这是实实在在的。经常有人劝我要怎么样去向别人传福音，我说我给他们讲，我不传福音，我不想害人，因为我信得太痛苦了，我不想把我的痛苦再转嫁给别人。当时你如果问我为什么这样，我回答不上来。读了瑞公的书后，才逐渐开始醒悟。因为传统的教义里面有许多谬误，我虽然不能清楚地分辨他们，但心里却很难认同。瑞公的书不但使我开始明白世上众多难理解的现象，也对人的心性有了明白的认识。简单的说，瑞公的书我是越读越想读，越读越喜欢。人生太有限了，我时常懊悔，为什么我没有早10年、20年看到瑞公的书？那样说不定我可以获得更全更深的领悟。可是转念又想到，如果那时我真的看到了瑞公的著作，会不会嗤之以鼻，不屑一顾？答案是很有可能。这种低效率的学习方法根本就是错误。因为那时的我对圣经、对信仰的真谛理解十分浅薄，甚至对于信仰的追求都是十分随意的、任性的。如果那时的我读到了瑞公的著作，我极有可能根本不会在意，与之擦肩而过，也许就永远失之交臂了。也有另一种可能，那就是我深陷正统，失去了开放的心灵，固步自封于传统教义，墨守成规，吹毛求疵。如果那样，即使我接触到了瑞公的书，仍然会扬长而去。现在我看到的就是这个陷入正统的一些基督教徒，对于瑞公的东西，真是根本就不屑一顾啊，那就。反正不是问题的也是问题。现在我想说说自己的理解，为什么上帝拆瑞登堡向世人揭示圣经深层的真理？我们先看看约翰福音16章12和23节中主所说的话。我还有很多话要对你们说，但你们现在担当不了。换句话说，还有更多的天国的奥秘需要说给世人，但那时候人们理解不了。马太福音13章11节中，耶稣向12位门徒解释了一些神秘的事儿，但又说他不能对大众这样做，因为他们听是要听见却不明白，看是要看见却不晓得。很明白。很明显，还有很多东西要教导和解释，但是人类还没有做好准备，领受不了。我们知道，耶稣在世的时代，人们的知识水平、认知能力，还有宣讲和传播的能力都很有限。
而属天的永恒真理是极为深刻奥妙的，需要有众多领域的知识做基础，才能够多多少少有些理解，才能似懂非懂的讲述一二。因而在上帝降世揭开新约圣经的封印，再过大约1500年后，人类的知识有了相当的积累，上帝才拣选合适的器皿，向世人揭示更深层次的真理。大多数历史学家一致认为，到了1600年代，基督教陷入了越来越深的危机，神权深涉政治、战争和侵略征服，由国王和皇帝操纵，通常有非常腐败的神职人员领导，掌握着对人们的生杀大权，人类被谬误的教义引入灵性的沙漠。在这样的状态下，新教改革开始了，这必然招致罗马天主教的坚决反对与压制，从而开始了一场该信什么不该信什么、谁对谁错的旷日持久的辩论。这场辩论深刻地影响了后世基督徒的心智，使得他们每当遇见稍微不同的东西时，在头脑里首先问到的是：这是否符合我的教义？至于基督徒生命的深刻而简单的真理，就是爱神与爱人，却大多被置于次要的地位，甚至置诸脑后。此外，一个被三位一体的教义模糊了的宇宙之主的形象，一个被有限的人类头脑误解或甚至曲解了的圣经内容，以及因此建立起的误导性的教义，对于当今唯物主义的盛行，对于每况愈下的人类灵性，甚至对于人类社会千年来的冲突、仇视和苦难，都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在这样的僵化思维熏陶下，主流宗派的神职人员，比如牧师、主教等，不适合担此重任，因为他们已经在教会的虚假神学方面受过熏陶，从而形成了封闭的心智。上帝清楚人类的有限，清楚人类心性的缺陷，清楚向人类揭示圣经深层灵义的迫切性和必要性，他要在合适的历史节点上采取行动。上帝召唤一位杰出的、受过高度教育的科学家，他不应该有先入为主的偏见和被僵化教义束缚的心智。他应该是一个非常细心的观察者，可以跨越两界，物质界和灵界，并终其一生寻找关于人类灵魂和上帝本相的答案。在当时的人类社会背景下，可以说以马内利·瑞登堡是因时而生。神令瑞登堡出入灵界27年，亲历亲闻无数见证，甚至经历无数试探、挑战与责难后，才终于将更深层次的属天真理公之于众。作为服侍上帝、启示世人的工具，瑞登堡有什么特点呢？他是一个信徒，有教会的背景，他是信神的，而不是完全不信神的。瑞登堡从小在敬虔的家庭氛围中长大，他的父亲是神学教授，兼瑞典国家大教堂的主任牧师，后荣膺主教，同时晋升为贵族，并担任王室的专职牧师。与众不同且十分重要的是啊，瑞登堡虽然是在这个基督教的家庭里长大的，从小受这样的神学的熏陶，但是他有一个开放的心态，
他没有被僵化的教义束缚心智。这个就我们今天来看，尤其是我们在读瑞公的这书的时候，在向有一些这个基督徒正统的或者基要派的基督徒想宣讲这些东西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有没有一个开放的心态，有没有被僵化的教义束缚，这个太重要了。他是一个从年轻时就开始寻找真理的人。瑞登堡从小就有足够的机会和家人以及神职人员就信仰和生活上的问题交流看法。在家里，一家人时常在就餐或聚会时谈论宗教话题。多年后，当他回忆儿时所受的宗教影响时，他写道：我时常思想神、救恩、人类灵性上的痛苦等问题。他是一位受过高等教育的科学家、观察者和研究者。1699年，才11岁的他就凭着良好的知识积累，早早进入乌普萨拉大学就学。他虽然主修哲学，但他同时涉猎了其他许多领域，包括自然科学、数学和法律。他还学习拉丁文、希腊文和希伯来文。后来在研究和旅行的过程中，又掌握了英语、荷兰语、法语和意大利语。完成大学的正规教育以后，他到国外深造，涉及物理、天文和很多其他自然学科、自然科学。他研究基建，学习制表、书籍装订、雕刻等技艺，又学习镜片研磨的技术，后来又研究宇宙学、数学、解剖学、生理学、政治学、经济学、冶金学、矿物学、地质学、采矿工程学和化学。虽然他沉浸在自然科学中，却始终遵循父亲的谆谆教诲，勿要敬神爱神，爱高于一切。没有敬畏神的心，所有训练、学习、研究都是没有价值的，甚至是相当有害的。他能够以理性和物质的方式解释属灵真理。从1720年到1745年，他在宇宙学和人类灵魂的本质这两个方面不断研究、写作并发表文章。现代科学已证实瑞登堡的宇宙学方面的诸多猜测。现代众多杰出学者提出的宇宙创造的理论早已出现在瑞登堡的著作中。瑞登堡认识到，以纯粹物质的观点解释宇宙不能让人信服，神才是宇宙万事万物背后的主宰和动力。瑞登堡对扬名自我没有任何兴趣，他是一个谦卑的人。从瑞登堡盟主召唤前的出身、成就、名誉和地位，人们十分清楚地看到，他没有必要，而且确实不追求出名。自从盟主呼召后，他离群所居，潜心研探索灵界，记录灵界经历，行事为人十分低调。如此的大学者却是如此谦卑，根本就不是一个孜孜汲汲于名利的人。瑞公许多著作都是他身后发表的，而他生前发表的著作绝大部分都是匿名，直到他去世前四年才发表少数几本署名著作，但都是出于客观情志，不得已而为之。大家知道那个时候他，因为他很有名了，他出的书啊已经是很多人很欢迎，所以有一些假冒伪劣之徒胡写乱编一通，冒他的名啊，所以他为了再防止那些赝品，他不得不署名，这是他署名的重要原因之一。他一生也没有组织建立任何教会，或以任何方式以领袖自居。后世以瑞公名字命名的组织，如瑞登堡基金会、瑞登堡读书会等，都是后人的作为，并不符合瑞登堡的本意。他只希望帮助人们认识真理，而绝对不期望任何人记住他的名字。他因为真理而热爱真理。关于这一点，凡是用心读过瑞登堡一两本著作的人，
都能清楚地感觉到他处处强调为人为真理而爱真理的乃真信仰的基重要基点。他终身未婚，这使得他得以心无旁骛。得以心无旁骛的有充足时间承担这项使命，在灵性世界中观察和见证。瑞登堡拥有独立的经济能力，在经济上自给自足，生前他自己出全资印刷出版他写的这些书，免费邮寄赠送，所有这些物质层面上的条件装备了他，帮助他完成写作和出版。瑞登堡被选为实现启示的工具的原因还有很多，在此无必要详加罗列。1766年，瑞登堡在写给朋友的一封信中写道，作为一个哲学家，我为什么被选中？其原因是必须向人类揭示的属灵真理，如今可以从物质的角度、理性的角度被教导和理解了。我们读过瑞登堡书的这些弟兄姐妹就可以明确的感觉到，如果瑞登堡的这些教导、这些书、这些内容写出来是在2000年以前的那时候写出来，第一，那个时候人们的没有一个人具有这样的知识和认知，他写不出来。第二，即使有人写出来，大概也没有任何人能知道你说的是啥。哎，说因为属灵的真理与物质的真理是对应一致的。正因如此，我首先被引入自然科学中，在此得到充分预备。事实上，从1710年到1744年，当天堂向我敞开时，上帝进一步赐予我能力，以属灵的方式热爱真理，而那是为了真理本身，因为那为真理而热爱真理的耶和华就赐给他领悟。说到这里，有必要指出，以上论述的目的是针对世人对于瑞登堡的偏见和误解，而不是要过分赞美瑞登堡的美德。我们要避免陷入像西皮泰的儿子雅各和约翰那样的思维陷阱，十分关注在天堂得到什么荣耀啊！他们当年不是问耶稣吗？将来我们俩弟兄俩，一个人坐到你的右边，一个人坐到你的左边啊！你荣耀降临的时候，建立你的国的时候，或者像天主教会一样，关注彼得的权利，并将这一思维定式传递给历代教皇啊。我们读瑞登堡的书，肯定我们不会有这样的心态，要避免这样的这个做法。有些反对瑞公的人依据启示录22章18到19节，这是最后的那一部分，我向一切听见这书上预言的做见证，若有人在这预言上加添什么，神必将写在这书上的灾祸加在他身上。这书上的预言，若有人删去什么，神必从这书上所写的生命树和圣城删去他的份儿。他们批评说，瑞公给圣经添加了那么多东西，违背了神的警告，故他们说他是异端邪说啊等等。瑞公揭示圣经的深层灵意，是不是给圣经添加或删减了任何东西？啊，这个盒子，这个别字，这是个大课题。本文限于篇幅，暂不讨论。但我想提醒大家注意，在旧约中有两处类似的教导。申命记4章2节，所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加添，也不可删减，好叫你们遵守我所吩咐的，就是耶和华你们神的命令。12章32节，凡我所吩咐的，你们都要谨守遵行，不可加添，也不可删减。大家知道，申命记是这个摩西五经里面的啊，这在旧约里面是非常非常早期的这个神学著作。
然而在申命记之后，旧约中又加入了多少内容呢？多少部书都加不进去了呢？此后新约又被接续到旧约之后，成为现今的66卷圣经。如果按照批评者的逻辑，大部分旧约和全部新约都违背了神的警告，不应该被列入圣经才对。从这个例子我们可以看到，用僵化的思维拘泥于圣经的表面字句会造成何等的荒唐。信仰者认识的误区之一是，一方面批评把人的名字标注到理论或著作上，认为这有抬高人的嫌疑，但另一方面却盲目地坚信名牧师、神学家的原创教义，奉之为圭臬，绝不敢有丝毫的质疑和更改。我们可否再想想，圣经里面有多少书卷都是以作者名字命名的？如果标注人名就是谬误，圣经可能根本就无法站立于世上。从这一点，我们再次看到世人思维认知的偏狭。瑞登堡所有的著作都是为了引导人们对圣经有更深刻的、更多的灵性上的理解。那些批评这些著作的人，绝大多数对瑞登堡一无所知，根本没有读过，也没有足够的开明去思考他们提供了什么。盲目的信仰或缺乏深刻的思想，阻碍了他们前进的脚步。这也是许多人面对真理时惯常表现出的理性怠惰和灵性缺陷。他们只想要简单的方法，盲目随从大众的信仰，让别人去做显然艰苦的工作，不肯用自己的自由理性去思考分析。结果是，即使面对实实在在的真理，也由于先入为主的定见偏见或随大流的心理而与珍宝失之交臂。约翰福音19章20节提到，耶稣的十字架上用三种不同的文字写着，犹太人的王，拿撒勒人耶稣。这三种文字是希伯来文、希腊文和拉丁文。在研究圣经和瑞公著作的学者及牧者中，有这样一个观点，说这暗示圣经是用这三种文字写的。我们知道旧约是用希伯来文写的，新约用希腊文，哪一部分是拉丁文呢？当时没有。如果以上观点正确，那么将来必定有人用拉丁文写出圣经的序篇。今天看来，这很可能就是瑞登堡的著作。当然，瑞书中没有这样说，没有说这个拉丁文意味着这个瑞公的著作。要大家知道，在这个新约甚至在旧约里面，经常会有后面的某一部书来引证前面某一部书，说这就是神的话。哎，但瑞书中没有这样的说法，这是后人思考后做出的推论。信不信是我们每个人自己的决定。我根据自己目前的阅读和理解，倾向于接受这个观点。一代又一代的基督徒在揶揄着犹太人，说他们至今仍在等待着他们的弥赛亚的到来，却拒不承认弥赛亚耶稣基督已经在2000年前来到了世上。而同样的荒谬在一代又一代基督徒是自己身上重复着。2000年来，一代又一代的牧师们宣讲基督复临已经迫在眉睫，使得许多基督徒对此深信不疑，以致历代以来预测预言基督何时再来、世界末日何时降临的事件层出不穷，不仅演出了一次次的人间闹剧，且催生出许多信徒邪恶的心性，且盼基督马上临到，提升自己上天堂，撇下众人下地狱。人们用属世的心性期盼基督骑着白马，驾着祥云，
再次君临世上，审判活人死人，却不愿意相信基督，耶稣基督已经来了，却不是以具体的人的形象，而是以深刻开示圣经中他话语的方式，向世人揭示属天的奥秘，让人们对信仰的真谛有一个清晰的深刻的认识。好，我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刘老师。哎，你好。哎，我昨天怎么说话都没声音呢？今天有声音了。那你昨天是不是你的麦克风有线没连好？是不是？这应该是一样的呀。我还是今天晚上还是这个样子操作。有的时候可能是不是那设置没设置好？嗯，这篇文章的作者是谁呀、啊？这里面的我，这篇作者是我写的。啊，你写的，我还以为是你从哪篇文章上弄来之后读的。我自己写的。那前面讲的全是我自己的经历，我自己的想法。刚才说到这个属灵的真理，与这个物质的真理这么一个对应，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啊。属灵的真理和物质的真理有一个对应。这个问题啊，这个问题太大，我有心想把它弄明白一点点一点点，但是我觉得很难很难，因为啥呢？因为在灵界，就是物质界的任何一件事物，就可见的、可摸到的，只要是属于物质界的，都在灵界有对应。他们是怎么样的对应呢？哎，我们好像，因为我们自己也没有办法，只要我们没有进入灵界，我们自己就没有办法去了解这里面的真相。而瑞公呢，给我们的解释的其实也是有限的，虽然写了那么多书，真是有限。但是我相信。这个对应的哈，那个我在那个好像那个 AC 上好像写过，他说怎么个对应法呢？就是比方说在代表性教会当中啊，他那些仪式背后所代表的含义呢，全部会在这个天堂这个天使面前进行一个呈现，就是完全就是呈现出来。所以为什么那时候对那个代表性教会那些仪式，他那些要求是非常的严格，不允许他们有什么违背，就是因为呢，他当时那些代表性的仪式就跟这个他这个背后的那个灵性和那个真理，它是一一对应的。他就比方说，他说了一个，就是说他上祭坛去祭祀的时候，那个不是要求要让亚伯兰把那个鸟那个撕成两半嘛，然后对着摆起来。他所有这些要求呢，他就是有灵异的，就是说那个他代表什么，就是心智的那两个方面，一个是意愿，一个是认知，这两个东西呢，他是要并列起来，要对着摆，就是说呢，就是反映了人这个心智的这两个部分，他在天堂他就代表这个意思，所以他这个属灵的真理和属世的真理，他是以这样的一种方式来进行一种代表。
那这样的话，就是说他揭开这个灵异，说这个善和真的结合啊，代表这种男人和女人的这种，应该是一种对应啊。就说这个灵里面是固然是这样说，但是这个属世的真理也应该是能站得住脚的，不能说是光说属灵的这个属世的真理都完全抛开，这种应该不对吧？这个属世的真理是不能抛开，确确实这里面有非常非常重要的信息，这不可能抛开。但是呢，你要理解正确。如果你不理解不正确呢，那这个属世那些东西呢，那完全是没有意义的。如果你理解正确了，也就是说你这个属世当中属世的东西当中就会有一个神圣的东西在里面。那么这个仪式本身它就很神圣了。如果他就说他真的是从内在进行一个敬拜的话，他知道自己在干什么，知道这个仪式代表什么的话。它是一种内在的敬拜，但是呢，虽然他也敬拜，你比方说，就像那个祭祀的那个鸟要劈成鸟呗，他也不知道为什么劈成鸟呗，让他劈成鸟呗，他也就劈成鸟呗，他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劈成鸟呗，那个就纯粹成了一种形式，那是没有什么意义的。但是你一旦知道你为什么劈成鸟呗，它代表了什么，那么这个敬拜就已经非常神圣了，这是叫做具有内在的外在敬拜。亚伯兰当时劈开的时候，他是处于一种明白状态还是不明白状态呢？这个我不太清楚，反正是亚伯兰所进行的一切活动的亚伯兰呢，他都代表了那个主那个孩提时的那种状态。至于他本人懂不懂，那我也不知道。我觉得呀，这个圣经的字义确确实实有它非常重要的价值，因为人们如果不先读了这字义的话，你对这个上帝、对创造主就完全没有概念，就不知道是这世界上曾经有一个神创造了这个世界，也不知道这个神和这个世界和人关系是啥。因为当这个圣经的灵异被瑞登堡揭示出来以前，人类社会历史上没有任何一个人有这样的能力去了解它，有这样的这个机会去到灵界去看一看。所以既然圣经这本书被以文字人类的文字的方式写出来，那么神必然有他的美意，是要让世人读懂的。哎，但是世人呢，这个一是自己心性的问题，另外一个也是这种各历史历代以来这些神学家呀，这些甚至一些政治人物，出于自己的一些心性或者是利益，把它有意无意的误解、歪曲或者误导，哎，这个所以最后造成了很多很多谬误在里面。即使有谬误在里面，这个字义方面呢，仍然是可以有很重要的价值。如果没有重要的价值的话，那这本圣经可以说对于人类社会就完全没有意义了。因为它如果全是完全要靠灵异的话，又没有圣经瑞登堡以前没有任何人能够揭开灵异，那这些书到世上来，显然是那就等于耽误大家的瞌睡了。而且人们从不同的角度来研究阅读圣经的时候，都会有很令人惊讶的发现，可见这个神的话语里面的奥妙真是无穷的。有的人从数学的角度来理解它，发现里面有很多奥妙啊；有的人从文学的角度来理解它，有的人从这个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的角度，有的人是把那些数字把它们相互之间连起来以后，就从历史的角度来看，哎，这里面都是有很好像很奇妙的东西。而这些奇妙的东西呢，如果一个人真是一个人写，你写不出来，真是写不出来。
为，就是关于这个圣经的这个字面的意思，还有它的这个内在的意思，我是感觉到呢，就是说，因为这个圣经的好多内在的意思，并不，我们很多人可能都不能够完全的明白，所以很多时候读圣经呢，还是读它的这个字面上的意思，最多是知道它还有另外的意思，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历史的环境啊，这些等等。因为你现在就是说，即使是约登堡，他也没有把整个的灵异啊那个解释出来，所以呢，那你说那怎么办呢？那还是总不能不读圣经，对吧？还是要读圣经的。那读的时候呢，我想啊，应该神会带你，会有启示的。即使是字面的意思，但是配上人心里面的良善。因为当一个人心里面有爱有良善的时候，当你读这个圣经的时候，那个感受啊，总归是应该是蒙祝福的，蒙神的带领。所以我是想的就是说呢，即使有很多的意识可能现在还不知道，但是呢还是要坚持去读啊，去学了，然后是本着一个良好的意愿啊，去那个什么，去领悟了，甚至呢有开放的思想，对于那些自己不能够认识的或者不能理解的，就本着一个很开放的思想，因为最根本的呢还是人的这个良善意愿这一块是主要的。我记得在那个 NJHD 里面，日本就说过了，即使是一个错误的教义，但是呢，有很多人他是一个很良善的人。他是有仁爱的人，他即使他接触到的那个教义可能并不是很正确，但是呢，这个是可以被原谅的。因为有没有办法，因为你想谁能够说他接受的那些东西就是完全正确的呢？或者100%的是符合那个就是说他的原来的意思的，这都很难说的。所以我是这样想的，对于就这个方面就是关于圣经读经还有跟这个揭示的灵异啊，就是这方面的，我就想到这些。谢谢。那我也想听听大家对这个怎么一个看法。大家听得到吗？能听到。那昨天那个没有声音，就是那个这个归于这个阿撒谢勒那个山羊，这个归于耶和华的那个山羊。有一次我在思想这个事儿的时候，因为这个利未记瑞公没有写解开灵异嘛，所以说我在想这个事儿的时候，一直想不明白这个瑞公说这个人的罪是无法完全消除，只能把它推到边缘这个事儿。然后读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我是这样想的，就那个阿撒谢勒那个羊就好像是就这种把它推到边缘这种情形，我是这样理解了。就是把这个活着的羊给它放到旷野去，就好像是这个没有杀死一样，就是只能是无限的让它这个流放到远方。那么那个是一句经文吗？是啊，就是这个利未记啊。是经文，那是你要知道，就是天使仍然，所有的天使，即使最高层的天使，他仍然有他的自我，也有他的邪恶没有去被根除的，所以我们的邪恶，人的邪恶是不可能就彻底把它根除掉，没有了，不是的，只是把他处于一种被这个瑞公的书里面好像就英文翻译把它放到 put aside， 把它
放在一边了，或者把它抛弃了，或者把它约束起来了，或者把它这个禁锢起来了等等，但是没有可能把它彻底根除，成了一个纯粹的这种纯粹的可能。这个呢，我倒是觉得我个人觉得好像还蛮容易理解的，因为也和每个人，我觉得个人的这个经验有关系。这个因为你就像我们经常说的，如果你不注意啊，那个放任自己，那些不好的那些，它就会回来，就会全新的瑕疵人，就是。所以说，这样的点呢，就是好像更容易接受吧，这样的一个说法。哦，我雅各弟兄说的那个也可能是那样的，因为山羊在圣经里面往往是代表着一种啊，好像是不是那个不是很温顺的，对吧？不是那个很美好的那样的一种代表，是不是？刚才亚哥问到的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圣经的字义。这个圣经的字义，我们读圣经的时候，这个我现在找到一段文字啊，这个关于我们读圣经的时候，可能在灵界发生的情况，这个就给我们一个思路吧。新约中，主耶稣基督有个族谱，对不对？在这个马太福音一开始就讲的耶稣基督的族谱，还有在这个创世纪第36章讲到那个以东以扫，不是后来他到以东那个地方以后成了以东这个民族的这个整个的这个祖先了。那一章里面整整那一章全部讲的是以扫的后裔，他的灵异。这个我现在看到的这一段文字的讲，就是当我们读以扫的后裔的这个族谱的时候，我们感觉不到，实际上在天堂的在这个天使中间，尤其是在陪伴着我们的天使之间，他们是很受感动的，非常感动。我们如果读这个新约圣经中主耶稣的他的家族族谱的时候，这个天使也是非常受感动，而且他们受感动的状态呢，也直接的就影响了我们，影响了我们的灵性，影响了我们的感情。这里面呢，也许有一些非常奥妙的，我们还说不清楚的道理。但是我相信这些经常深度的读圣经的人，他们在读的过程中，有经常有的人说，你读圣经多了的话，神就跟你说话了。这可能是一种解释，就是我们读圣经的过程中，在深刻的理解，深刻的其实并不理解，但是在读的过程中，本身我们的人的信息和灵界就有了一种交往，对于我们周围的这个天使，就会造成他们在信息上的一种激动啊、兴奋啊等等，而他们就反过来影响到我们的灵性。这个这段话呢，这段描述呢是在哪儿呢？是在我目前正在读书的翻译的那个，基督耶稣的内在生命这里面，我觉得这段话呢，给我们一种思路吧，一种提示，告诉我们这个圣经的字义，有的时候我们是不一定能正确理解，但是在我们读的时候，尤其是一种非常虔诚的状态下，去读的时候。我们会在灵界，我们的灵和灵界就会有一种非常良好的、美好的沟通。这是我对这个问题的一个想法。那这个你看到的这个文字也是那个略过这个书里面的吗？记载的吗？对，这段文字是这样的，这本书啊，这个作者呢，因为在瑞公的书里面有很多地方散在着，很不成系统，很不成章法的散在着。耶稣基督自从降世为人，作为一个小婴儿，一直到长大，
最后到一直到十字架上，他整个这33年的生命中，他的灵性，他的每一步，他的每一步和我们人的灵性的发展的关系，他在各处散在的。这个作者的最大的贡献就是把这些散在的地方，因为他已经熟读了这个 AC， 他把它收集起来，把它一个挑出来，哎，把它重新组织起来，加上他也加了一些他自己的文字，把他们能够前后串起来。哎，这个刚才讲的这段文字也是来自于 AC 里面，这段意思不是原文，是意思来自于 AC 里面。那如果是有，我觉得这个那实在是太奇妙了，因为你也知道，我们一般人读圣经，读到家谱的时候，觉得最没劲的，觉得最没有那个意思的，就是有的时候，读的时候好多都想跳过去。那没想到，就是说它会产生那么多的那个，对不起，稍微等一下，我离开一两分钟，马上就回来。这个我记得以前的时候我好像看到过那个他们说那个耶稣有一段时期不是经常没有记载他的活动嘛，有些人就说呢，就是说网上说那个耶稣上印度啊，又上埃及啊什么的去学习，但是我通过就是这个翻译这个 AC 那一段，就是说主的那个成长经历，我发现呢，主呢他从小学习的是他自己的语言。就是学习的圣言，学习他自己的话，根本就没有学习其他的那些话。因为圣言呢，它是100%的纯金，放着他自己的话不去学，去学那些从他这些话衍生出来的那些话，那是不合情理的。所以我自己我感觉就是从这里，有依据吧，就说明就是那些东西不是胡编乱造的。而且刚才那个刘老师说那个经历我也有那么一两次的那种感受。感受是什么呢，就是我在翻译，当我翻译到一段我觉得非常美妙，就是感觉那个圣经的内意非常美妙的时候，我偶尔感觉到心里有种喜悦涌现出来。只是呢我很偶尔感觉到一两次，有时候呢，会情不自禁的鼓个掌，因为他那个内衣呢，或者我能看懂的，就是看得比较透彻的时候，我是感觉他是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美妙。我曾经读过一本见解，指的是有一个牧师吧，他是在东南亚那边，就是他就是灵修嘛。那个时候日本人进攻新加坡，他们逃难就是哪一天往什么方向走啊，什么什么，那个圣经上都给他有启示。这个见证是我已经大概是90年代看的，我印象非常深刻的。就是说那个当然了，我们在和平的环境当中，我们当然不会用这种方法，但是在那种危急的时候，他真是他每天的灵修那个章节里面，有的时候比如像西边像哪个方向他们就顺着那个方向去走，然后就能够躲过那个灾难，就是当然这个是很特别的概念，这个见证的所读过的。我的印象很深刻，就是他跟圣经里面的经文跟当时的环境的都有结合，当然有他的灵修的生活穿插在里面。然后呢，这个很多的很近前的基督徒，他们都是很爱读经的，读圣经那个在一般人在信仰不近前或者是在那些没有信仰人看来呢，这个是太枯燥无味了，就是怎么读一人一句的读对吧？但是我感觉到呢，刚才刘老师那个说法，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启示，就是鼓励大家读经。
这段话我读一下，它是在它的原文是在 AC 4644这一节里面。新约中主耶稣基督的族谱也是如此，当世人在敬拜和谦卑的心态下阅读这些时，天使们深受感动，某种至高的内在感受用爱的激情感动他们。我们就是这个读的人啊，可能只在灵性上模模糊糊地感觉到，但这确实影响我们。在有兴趣的到 AC 4644那儿看一看，他那一篇呢比较长，那一节比较长，但是这个作者呢是把他里面的核心的这个内容核心的要点把它摘出来。那个很多的基督徒还有教会，他们都包含神学院校，他们都有叫背诵圣经的那个经句，就是那些很好的那些经文啊，记在脑子里面啊，都是这个在很多的时候也会成为生活中的一种带领，一种力量，啊，包括一些歌呀，一些这个灵修的这些歌什么的。在很多的时候啊，他会在人的这个生活啊，或者是那种境况当中会呈现出来，然后给人力量，给人帮助，啊，这个是有的，这个是很多基督徒呢都是有这样的经历的。我在哪个地方好像看到过关于这个对应，如果就是满足这个对应条件，如果满足的时候这个神迹会发生，有没有这个，那就是有印象有这个说法的。这个问题啊，我觉得首先这个对应呢，因为灵界和物质界任何一件事情，就是物质界的任何一件事情都在灵界有对应。这个你所说的现象可能会有什么情况呢？你比如说你顺天而行，你顺应了这个物质界做事情的时候，你按照符合灵那个对应关系的情况那哪来的这么大的噪音呢？
或者说就是就叫做顺应天意吧。你这时候人是不知道的，因为你没有这个知识，你不知道这个对应的知识，你可能你做的事情，如果是你符合了这种对应的关系，符合了这个神所创造的这个在某件事情上的那个规律，那个神圣秩序，哎，你就可能会有一个好的一个结果，或者好的一个见证。因为这个以诺的时候，那个时候人是都是以对应学为这个最高的这种知识嘛，他们呢那时候人都是比较熟悉这种对应关系的，他们经常比如说咱中医那种，我感觉他们好像是一种对应，就是吃什么药啊，什么用中药，他们好像似乎知道这种对应，然后一看这个人生什么病了，然后哎他都会知道吃哪一种什么草啊什么之类的，这么一吃他就病好了，那这个似乎也是出于一种对应的知识。那个中国古人里面这个占卜啊看相啊，就是这些应该也是一个对应的啊，甚至一种谐音啊那种啊，就是那种看卦象，这个我的理解啊，应该也是对应的一种表现吧。就是因为在远古的时候，估计人们对这个就更加的比较，在行，就是比较擅长这个。那慢慢的呢，可能就那些知识就遗忘了，或者是就人们在这方面不是很敏感，也慢慢的就失传了。这个瑞公的说法倒也说过，就是说这个宇宙呢，它是一个大人体，但是它这个大人体呢，它不是说它那个形状像大人体，就是从对应上来说，它像一个大人体，也就是说它有些物质成分呢，像我们的人体，它那个肉体，它就是那个宇宙当中的一些成分构成的，这个宇宙这个大人体呢。它就是说从这个功用上来说明它是个大人体，比如说它某一部分的那个物质呢，它是对应了我们的眼。我读到这的时候，我是感觉这就很像就是说那个中药了，就是它有一些部分呢它是对应肝脏，有些部分呢它是对应心脏等等之类的，它是通过这种对应来说明，来从这种对应的角度来说宇宙是个大人体，它不是说从形状上来说宇宙是个大人体。刚才我听到大家在讨论能听到我声音吗？可以听到很好，很清楚。可以。刚才的时候我听见大家在讨论读经的奇妙。我认识一个人，他亲口做过一次见证，就谈到了他在读经的时候发生在他身上的一个奇迹。不叫奇迹，应该叫神迹。就几分钟，我刚才就找到了。我放给大家听一听好不好，就几分钟。好的。16年，也就是这个多少版本的时候开始信的。声音清楚吗？开始信的主，当时我们刚信主的时候什么也不懂，也学什么也不懂，在一个教会里面还有不清楚。然后也能听清楚对吧？能听清楚。不清楚，你把它尽量的放靠近你的麦克风。听不清楚。现在能听清楚吗？听不清楚。听不清楚。那这样吧，我整理一下放到群里吧。他说就这个意思，就是说他也是信耶稣，也是信的糊里糊涂的。然后有一次的时候查经的时候，大家都快散会了。
他就眼睛也看的不是很清楚，然后揉了揉，突然就看清楚，这个眼睛就那一段说耶稣受的鞭伤我得医治那几句话。他说读了那之后呢，就立即感觉到他那个颈椎啊，颈椎都痛了好多年了，颈椎啊就开始发热，然后呢就热的就不寻常，然后回头他这个热了，就是这个热的感觉很长时间，他这个颈椎就莫名其妙就得医治了。他后面还说还有一次，他说他在开车的时候，然后呢他在想他和他那个教会里头有一些人有一些什么矛盾，他觉得他受委屈了，然后感觉自己被误解，然后心里很难过，然后他就看到那个耶稣的那个就眼睛啊，就直接看到了那个耶稣被挂在十字架上，就是他看到了异象。像这个人呢，我当时听到这些呢也是不是很确信，然后我就后面就联系到了他，所以我是有这个人联系方式的，有一些什么信息的话我也可以直接去问他，等回头我把这个录音整理一下，就是截取这一小段放在我们的群里，好吧。好的，谢谢。那么我知道的就是说有很多人他是不识字的，但是呢他多少年啊，就是说残年累月的就坚持看圣经啊，慢慢的认字慢慢认字，后来他这个圣经上的字都能认识啊，就是说他就是基本上啊都能认识，但是呢那个别的字呢他还是就是说好像就是他以前是不认识字的，或者认识字很少，那么读经读的多了呢，他这个这个认字的这个就很多了，基本上就能读的，这个我是知道的。这个事情我就可以做个见证，我妈就是这样，我妈今年有70岁了，她之前的时候连自己的名字都不认识，也不会写，别说其他的字了。其他字我估计他也就会认识大小这样的几个字吧，但是他现在的话基本上那些字都已经都认识了，他就是自己读经，他就读经，然后原来的时候呢是圣经上的字呢他能够顺着认下来，现在不是圣经上的字，在微信上我要是发一些什么文字帖他看到了他就会说你怎么发这个呀，然后会批评我，现在原先的时候我以为他不认识，然后发到群里，我把他微信还拉到群里，他也不吱声的。现在的话，我不敢随便发什么东西了。这个是其中的一个见证吧。还有我妈的那个膝盖也是的，她的那个膝盖就是老年人嘛，可能是骨质增生，她那个没法上下楼，然后到后面就读经读的莫名其妙的就全好了。当时严重到什么程度，大夫跟他说你压根就治不了，要花很多的钱，还要再给他弄这个药弄那个药，还有做很多很多的治疗，我妈一回就觉得算了就不治了吧，就这样不管他了，他就这么读经就读好了。还有好多以后再给大家说。这个呢应该是在这个灵里面啊，或者是在这个我们就是因为它背后的那些因素啊，我们以肉眼看不到，我们只能看这个表面的，所以我也相信啊这个后面一定是有一些果效在那里。这个是这个刚才那个刘老师那样介绍啊，那个对吧，你读的时候跟周围的那些灵界属灵的这些效应，那这样的话就好理解了，而且是呢这个是比较实实在在的一种果效在那里。我觉得这也许是我今天晚上听那个刘老师那个分享，我倒好没有那个刚刚那个，就是你讲的这个读经这一块，我倒真是觉得一下子好像就找到了好多，就是好多连得起来，就很好理解了。
所以还是鼓励大家多读圣经，有机会就是带着一颗而追求的心、活的心，那些神一定会借着这个天人啊、天使这个来带领啊，啊，这个或者是医治啊，或者是智慧增长啊，等等等等，或者是喜乐呀、啊、等等。我想这些果效带的。我记得瑞公在讲这个腓力士人那件事的时候，就是他们那个金老鼠啊什么痔疮这个事儿，他好像大概有解释，就是腓力士人代表一种状态，是一个什么与信与什么异于信分离是咋回事儿，然后呢就是他们腓力士人似乎懂得对应这件事儿，然后呢就那什么金老鼠啊痔疮啊金痔疮之类的。他们之所以那样做，是他们好像对懂得一些对应。有谁记得清楚，能不能说一说？我大概有记得这么一件事儿，但是我忘了咋说了。这个在那个 N 加 HD 里面是有过的，我记得当时我们学习也讨论过。这个就是一些对应，它分别表示什么什么意思啊？这为什么那样做？啊，这个是有的，那个，但是他的还是从 AC 里面，这个折露出来的，终归还是在 AC 里有，就先在 AC 里，就是新耶路撒冷基督许天的教义，就是在好像在哪一个章节，是不是有啊？我也是有这个印象，我们曾经也讨论过，还学习。那上面就是讲了这个对应，就是为什么这么做的一个对应关系。所以说，既然会出现这种，跟信仰啊、跟真理或者跟爱啊，这个属灵的神性事物，如果这种天道如果有些扭曲违背的话，那会在身体上肉体这个上面会产生这种对应的疾病的话，那反过程一定也会出现。如果这个人他灵里面啊，他秩序上慢慢合乎神性的秩序的话，那肯定会在这个肉体上原来某个病不知不觉会好一样。我想肯定会有这种现象。这个然后讲起来这个他倒要说了，他分离它是有净化血液的功能的。你刘姊妹，你说什么净化血液？就是说这个我好像在我忘了在哪本书，瑞公哪本书看，就是说这个真理它是有净化血液的功能。就是真理。哎，就是你如果相信这个真理，并且实践这个真理的时候呢，它是有净化血液的功能的，对人体呢会自然而然就会好，这是很正常的。说句实在话呢，就是从根上说，人体实际上所有的疾病呢，它都是思维的不正确导致的，都是自己的恶与假导致的，它在身体上反映出来了。所以它这个真理呢，它就把你这个思维给你捋顺之后呢，它会在身体上反映出来的。那个你说的这个是在 AC 上的吗？是哪一个章节？能不能？不是 AC 上，我忘了哪本书，反正我看过，我忘了，很早很早了，就是说就是这个真理它有净化血液的功能。哦。因为很多的人的这个病痛啊，或者是某些疾病都跟血里面的。因为我曾经认识一个中医吧，他给人家治病，他就是每个礼拜都要检查这个血，这个看这个血的这个里面的这些参数啊，然后呢他就能够判断你的身体的状况是怎么样子啊，对我印象很深刻其实。所以如果是那个人的一个寻求真理啊，正确的认识，
它会有这些功能的话，它实际上这个是一个，也是一个很奥秘的事情。这个瑞公好像在天命还是在哪本书我还说过呢，就是说有些恶灵呢会聚集到人的那个胃的那个部位，好像会引起一些胃方面的疾病。可能呢就是不知道这个灵界的人呢，可能就是以为自己他那个胃痛，但实际上就是一群恶灵就是聚集到他这个胃部呢，那个发一些牢骚什么的，是这样引起的那种胃痛。我记得好像在天命还是在什么地方说的，我知道这个在天堂与地狱里面有。对对对，好像天堂与地狱里面这个书的有他们那个腐烂的那个味道，好像那个恶的那个他会喜欢，恶的牛会喜欢，好像是这样。有这么一个章节，我也有点印象。哎，这方面，广斌兄啊，还是水姐，你们能不能多分享一点这个？那个，因为这个我在人生当中有很多的这样子的一个 experience， 就是等一下，我现在给你念一段话啊。好，关于地狱里面的299节，我还得知我们的忧虑、压力、伤感、沮丧是从何得来的。有一类灵，他们处于死后的第一个状态。哎，大家知道，在这个的中间临界以后，有三个状态。第一个状态就是刚死以后那个第一个状态，然后进第二个状态，到第三个状态的时候，那个如果不能上天堂，就不到第三个状态，就直接就下地狱了。第一个状态的时候，他们尚未与地狱结合，他们喜欢半消化的有害物，如胃里腐败的食物，因而向我们里面类似的物质依附。因为他们在其中找到乐处，他们在此处以其恶欲彼此絮叨，其语气情绪流入我们，若与我们的情感相反，就产生悲伤与焦虑之感；反之，若与我们的情感相合，就产生快活与兴奋之感。他们可见于胃的附近，有在左，有在右，有在上，有在下，或远或近，取决于他们所陷入的情感。大量经历向我证实，这正是我们的灵性焦虑的由来。我看见了，听见了，也感受了他们从他们涌出的焦虑。我与他们对话，当他们被驱逐时，焦虑就停止了；当他们回来时，焦虑也回来了。随着他们的进与退，我感受到焦虑的增与减。我由此明白了焦虑是从何而来，若不明白，容易将之归结为胃痛。就是这一段话。哟，这个真是很重要哎。我那个反正从小就一直忧国忧民的，那个因为我从小呢是受到的是一种仇恨主义的教育，我小时候没有爱的教育，然后，北京的最大的王府是我们家嘛，然后呢，我的曾祖父呢又是出生在圆明园里边，所以我们就全家是恨洋人，不饶恕，苦读，然后呢，我爷爷呢，在孙中山政府里边，所以恨国民党，把这个江山给了他们以后没好好的经营。那我妈妈呢又在文化革命的时候挨打，打得皮开肉绽的，基本上快要打死了，因为她是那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商业部的创始人之一，跟那个姚依林部长一块儿了。所以呢，我们家就是这种，所以我小时候就是说，我们家
蕴养着的都是一种这个抱怨呀、仇恨呐、苦毒啊、挣扎呀，那样子的一种气氛。那么，当然知道，那个耶稣来到我的生命里边以后，才改变了。那么原来的身体也特别不好，那么耶稣来到我身体里边以后，就完全改变了。那广碧兄，跟我比较熟悉，知道我现在是怎么样的一个非常是喜乐往外的一个人，但是就可能是这么多，就是每当然人嘛，七情六欲的，还是会有这种伤感，这个包括忧国忧民的时候，每一次这个来了以后就胃疼，每一次就胃疼，然后呢，我这是多年一直就这种胃疼，胃疼到多少年？哎，直到我来到澳大利亚以后，也就是说信了主了以后，哎，这个胃疼基本上就好了。哎，当然了，这主要是一个属灵的生命的改变，属灵的生命的一种一种有了新的寄托，而且呢有了那个喜乐啊，有了那个仁爱，有了那种和平，然后呢，哎，这个基本上是这么样的一个更新的一个过程。但是偶尔的情况下仍然会有胃疼，那么就当时那么就说明你里边的这种属灵的光景不是那么和谐，跟主啊不是那么和谐的时候就会有这样。所以这个我一直不理解，怎么会，我以为是生理上的胃疼嘛。这个听完这个以后我感觉到就是这样，每一次胃疼以后啊，哎，但是呢就赶紧让它平和，哎，就好了。广碧兄，谢谢你这段讲完了以后，我太神奇了，谢谢你的这个分享见证。那你想我们家的这种教育，就是对于洋人的仇恨，对于国民党的仇恨，和对于共产党的这种耿耿于怀，都搁我一个人身上了。所以这种一种新的生命的改变，那完全就是这样的一种哎，但是通过的这表现形式、表现手段，就是您刚才读的那这一段，我觉得完全就 answer 了，这个情况。OK， 谢谢，非常好，非常感谢。这个人的疾病呢，肯定是和这个属灵的，就是灵界的这些负面的这些能量啊，这些信息的积累，或者是在这个物质世界的这种表现有关系啊。这个可能也是一个很大的课题，因为事实上我一直很期待的，期望这个在这方面有更多的信息。如果这个方面呢，能够有一个很好的对应，或者是一个方法，能够帮助人们减轻疾病呢？无论是心灵方面、精神方面，还是肉体方面，那这个是很好。就是这个瑞雪、这个 AC 啊，还有这些理论，不知道会不会有这些啊？就是，像刚才那个刘老师读的那一段，类似这些的信息，
这个我也是希望那个徐姐啊，还有大家，李老师也看到了，就多给我们大家分享分享。啊，哎，那肯定，如果有特别很关注这个，我也特别很关注。很神奇的东西，我肯定要给大家分享。大家肯定也，大家也会有各种各样的这种，巧遇啊，机遇。因为我们就是我面临着这么多年嘛，就是面临着这个疾病啊、健康啊这些挑战啊，家人、啊、还有自己，这个还有周围的人啊，就是现在你看中国这个社会里面，这个最热闹的繁荣的可能都是医院来的，因为病的人，因为中国人他是很实论的，就是如果有这些方法能够对这些。有利于健康，那你不要他学，他都要学的，他都要了解的。如果这个方法是很好的，或者是这个理念，或者是有一些方法能够有效的帮助增加我们的健康，那这是非常好的，好的能够告诉宣传推广瑞雪的一个方法，我是这样想。我是这样看的疾病呢，我觉得疾病呢它也有它积极的一面。我自己是现在是这样想，我觉得疾病的出现呢实际上是对人的一种警醒。警醒是什么呢？就是说你肯定抱持了一些不该抱持的一些情绪或者是观点，可能在提示人呢在放下一些东西，比方说放下仇恨，放下忧虑，放下悲伤，放下该有的一些记忆。我自己感觉呢，疾病绝对不是无缘无故发生的，它和人的思想状态它是密切相关的。疾病的那个产生呢，实际上是人，我自己感觉如果有疾病的话呢，我觉得人真正首先要去反省自己在哪方面想的不对，或者抱了一些不该抱，紧紧的抱住一些该抱的东西，是需要放下的。我觉得是一个反思的一个机会。如果这个东西思想上这个结如果能够解开了，我感觉疾病不治而愈是很正常的。这个灵性的东西啊，这个太奇妙也太深刻了。我们人的这个智慧，这个有限，这个甚至就是愚昧，常常限制了我们。刚才刘姐妹讲的这个，就是她这个观点，我完全同意。可是有的时候呢，我们掌握不好这个度。你看，我们看到很多人，包括有一些病人被牧师劝导着，要完全要去祷告，不要去看大夫，不要去治疗。但是最后被耽误的也有不少的例子，所以这个问题这里面如何去真正正确的理解它？也许瑞公，我们把这个瑞公的书真正能读透了以后，也许会找到一些非常奇妙的一些提示，帮助我们建立一些正确的态度或者正确的一些方法。来使得我们在碰到疾病的时候怎么样调整自己的心理，调整自己的灵性，同时呢也在适度的在这个物质世界中借助一些物质的手段，但是又不要走极端，这个看来也可能是会很有意义的。但是我们现在好像知识还不够，但也不知道这个吴瑞公的这些著作里面会不会给我们提供一些很有用的东西。那个我以前呢就是给那个雅各不是一个疾病感兴趣嘛，发了几段，我要给他翻译过一段，就好像在 ACE 这个5000多节里，他是这样说疾病的，他说凡是在地狱里的人呢，他都是疾病的那个罪魁祸首。也就是说呢，那个如果在地狱里的人那个与世人发生联系了之后呢，他们就会带来疾病，最终呢会带来死亡。但是呢他们是有规定，就是这些在地狱这些人呢，他是被禁止进入这个人体的那个实体部位，
也被进入了构成人的那个内在器官或者其他器官与肢体的部位。他们呢，就是说只进入人的那种恶欲和这种谬念。只有当他患病的时候，这个人患病的时候呢，这些地狱里的人呢，才会流入，属于疾病之类的一些不洁的东西。嗯，他是这样说的。因为呢，他当时就说呢，如果没有这个灵界的因素，是没有什么东西能够在人里产生的。也就是说，在人里面所产生的任何的变化也好，是无论产生的任何一切的变化呢，它的原因呢，都是在灵界。但是呢，他说呢，不妨碍人呢以属实的方式被治愈。也就是说你得那种病呢，但是呢你也可以以属实的方式被治疗进行治疗。说那个主呢，那个天命啊，他是赞同于这种属实的方式进行那个治疗的。然后他说了一些恶灵呢，如果就是说这个瑞公呢曾经呢亲自的进行了一个体验，所以一个地方的恶灵呢曾经那个许多次并且长时间的就是在那个瑞公的身上。他在哪里呢，他就引发他所在那个地方，他到哪里就引起那个引发疼痛，还能那个引发疾病。那然后呢，瑞公也知道这些恶灵呢，也有人向他说明这个恶灵在哪里，也到底什么情况。好像在5700多节有那么几节可能会论到这个疾病这个事情。这个我再给大家做个见证吧。我的手指上长了一个疙瘩，也就是在拇指的右手拇指关节长一个疙瘩。我妈呢，她的那个手指上也是在相同的位置长过一个疙瘩。然后我估计这个跟遗传有关。我妈那时候我们也不太懂怎么祷告，她就去医院割掉，过了一段时间，她又长出来了，又割掉，在同一个关节的位置，连着做了两次手术。我后面就接触了那个神之道平台之后，我就按照他们的方式去祷告。我祷告了没有多久，这个疙瘩就消掉了。这只是其中的一个很小的见证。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左胸痛了十几年，他差不多从生完小孩之后就一直在痛。就常年累月的吃药，只要我妈住在我家里头，反正就是天天就给我熬中药吃。她不在这的时候，我就买那个中成药吃，差不多十来年就一直就是为了这个胸口痛的这个事情，就一直在吃药，吃的我够够的。就最近这几个月，我按照一个正确的祷告的方式，这个十来年的疼痛就终于消掉了。这个疼痛它很奇怪啊，你祷告的时候它就会它还会走，它有时候会本来是在那个胸口嘛，它有时候它会走到那个腋下，有时候会走到肩膀，有时候会走到后背。你祷告的时候它会那个疼痛它会移动的，然后到最后的时候它就完全消失了。这个还有一件更奇妙的事情，就是我的小孩女孩子十几岁，脾气不是很好，可能是来了月经的时候她就乱发脾气，结果月经来了以后就不走。这事情她还不告诉我，瞒着我，差不多得两三个多月了，一直是这样。她后面的时候这个情况她都影响到她学习了，她才告诉我，我才知道这事儿。然后她不在跟前，我就在家里为他祷告。他上高中住校，这一个星期里头祷告了三四次吧。他不在家里，我就在家里为他祷告。然后等到了周末他回来的时候，问他好了吗，他说好了。本来之前他走的时候他一定要让我给他去医院预约，在上海要找一个
好的医好医生要给他看病，必须先要预约的。这些事情真的非常奇妙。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前段时间我也在那个讲课的时候说过，我小孩突然间发现认为有神了。我带他去那个传统的教会，他们根本就是把这个圣经当哲学去讲的，基本上就是不冷不热的那种状态。所以我小孩呢也是根本就不把这个信神当成一回事儿。至于那一次的时候，他居然就真的发现哎有神，然后他就特别的乖了。哦，那次是怎么回事呢？他感冒很难受挺长时间了，鼻子也是塞的难受，然后肋下就是肋骨那儿，胸口肋骨那儿也非常的疼痛，他说疼的都受不了，鼻子塞的也是鼻塞受不了。然后我就给他祷告，祷告完了以后他说了啊，我说 你要真信，然后我祷告完了你要阿们的，然后呢我就祷告了就一两分钟吧，两三分钟，就很简短的祷告，然后我祷告完了他说阿们，阿们完了他突然告诉我，他说妈妈怎么突然间不痛了，我鼻子也好了，类似的事情还有挺多的，以后再给大家说吧。很神奇啊，呵呵。那个我最近看到一个有就是美国，他是好像在军事部门，他做过一个实验。就是这个人的 DNA 对这个，他们把这个那个叫光子还是什么，这个实验我什么时候可以发给大家。这个一个结果就是把这个他本来的他那些那个所拍摄到的那些光子啊什么的是很散乱的，然后呢把这个 DNA 人的 DNA 比方说或者有 DNA 成分的唾液啊或者是血液啊，反正这些组织的这些东西呢放进去以后呢，它周围的那些光子啊什么的呢就会变得有规律。然后很奇怪的就是把这个 DNA 的那个样本拿走以后呢，它仍然还是那个就是好像有规律啊。这是一个实验。还有一个实验呢就是说呢，人的 DNA 那个状态它进行观测，然后呢这个人提供 DNA 的这个人他是在一个大楼的另外一个地方，给他看恐怖的或者是这个幽默的，就是这个电影引起他的这个情绪上的变化。哎，然后呢他提供那个 DNA 的那个样本呢，他们就观测他这个里面的那个一种状态。哎，发现呢他会随着这个人的那个情绪的变化而产生变化。后来他们把这个人搞得很远很远，就是这个大概是有几百公里，他发现这个影响已然存在。所以呢后来我就想到，如果从这个实验来看的话，那跟我们比方说我们有血缘关系的啦或者是我们的情绪啊，它对我们的 DNA 它是有影响。那这个 DNA 有影响的话，它因为我们身体上的这些对吧，所有的疾病也好健康也好，它的状况都和我们的 DNA 的这个形态呀、DNA 里面的这些量子的信息呀或者是一种表现啊这个有关系的。所以说当人的情绪的改变当然他现在有一个学科叫心理神经免疫学，好像是有这么一个学科，就专门心理神经免疫学，就是说从人的心理的这个状况到这个神经系统，然后呢到人的免疫力的提高到这个环节呢有人在研究的。所以说我就想比方说一个信仰的层面或者是一个心理的层面或者是一个比方说祈祷啊。那么刚才呢我觉得今天晚上刚才那个管明兄啊就刘老师他讲的那个灵界的那个属灵的那个效果呢，可能是一个更深层的
是那个然后呢还有心理上的那个是科学性的正在研究的，而且也是有一些结论的，包括说这个人的情绪啊，它会影响到人的 DNA 的这个形态，比方说忧愁它会让 DNA 产生什么变化啊，喜乐它就会让 DNA 产生什么一个变化。然后呢如果是就是这几个方面吧，所以我想也许将来啊，或者说不定就是说这个人肉瑞秋的这个基础吧，或者是说不定很早就能够就好像是科学家爬到不然他要发现神学家已经坐在那里了，就是说不定这个瑞根的好多的那个这个未来的科学家证明的可能瑞根在这个他的学费里面可能也都有，这都是有可能的。我就想了这么多，比方说给亲人带导啊，这个这些跟 DNA 有关系啊，那是不是更加的敏感啊？那么刚才那个思考的蚂蚁怎么样？他说到那个孩子祷告呀，像这些亲人的带导啊，这个那我讲到这里，我就再啰嗦几句啊，就是说我有一个亲戚是我太太的，那个姑妈家的亲戚，在文革的时候，他这个姑妈呢，她就是祷告的非常的虔诚。那么有一天呢，他就是听到这个声音，说他的一个孩子叫什么平啊，有难，就是文革的时候，然后他听到了以后呢，就不仅仅全家祷告，然后呢，所有认识的弟兄姊妹都为这个人祷告，那么后来就知道，就是文革的时候，他这个孩子呢是在新疆，就在那个时候差一点被打死，打的这个就是奄奄一息吧，但是后来活过来了，活过来以后呢，一条腿啊就瘸了，所以说这个祷告祈祷，它在灵界要灵体的这个变化，以及这个包含着的医治和祝福，那我相信这个是很确实的，我讲这么多，谢谢。我再补充两句，刚才我念的那一段前面有一段，我把它也念一下。这最起码这还能给他提供一点机制的这个理解啊。创世纪第36章所列的以扫的后裔，我们读的时候我们觉得这干巴巴的列出来以扫的后裔是什么意思啊？它的灵异是什么呢？是描述了主的神圣良善在主的属世层面的全部秩序。即使我们有限的心智对这个族谱了解很少，读它也是有用的。因为如果我们用敬拜的心态阅读，从主而来的充满爱的气场对天使和对我们都将有益。这个和刚才我读的那底下那段比起来，这个它最起码告诉我们，它这个后裔描述的什么意思呢？是描述的这一个神圣的全部秩序，这个里面就这个意义就非常重大，只是我们不知道而已。从字面上看，这就无非就是那些家族一代一代什么谁生了谁，谁生了什么关系，但没想到后面这灵异上就这么深远的意思。我们读它就会有在我们和灵界的关系上，以及在我们自己的心灵里面、灵性里面，也会产生这种反馈的这种作用。那个刘老师，你这段文字能不能发到那个，或者发到那个群里，或者发到这里？是在哪一个虚拟的？
大家还有什么要说的？要这样吧，咱们就今天就到这儿吧。陶晨，你给咱们大家做一个祷告好不好？好的，好的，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谢谢你啊，带着我们一起来啊学习、分享、讨论啊这个瑞观的这些瑞学，是吧？谢谢你啊，我们真是很多的时候很蒙昧无知啊，求你来开我们的心眼，让我们看到圣言背后的这个启示的道理啊，你的灵。你拆开的护卫的天使与我们同在，帮助我们，带领我们，也祝福今天晚上来参与讨论学习的每一位，祝福我们的每一位的家人，是吧？谢谢你，你带领我们前面的进一步的学习，我们这样的感谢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阿门。谢谢刘老师，谢谢大家，谢谢。